本来应该可以放音乐的，不知道为什么就关机了。天天铲屎也很累的，对啊，铲屎特别累。哦，铲屎挺累的，铲大便，给猫咪铲大便。欢迎在的朋友，欢迎大家，就给猫咪铲屎，铲屎，天天铲屎，除了铲屎就是铲屎。感谢大家关注，谢谢大家。感谢大家关注哦，谢谢大家。欢迎进来的朋友。每天都很脏，但是我从早都搞晚，早上也搞卫生，下午也搞卫生，反正就每天都在搞卫生。就我家猫咪就太过拉了，太过吃，我现在都不怎么喂它们吃，一天就只喂一次，平时都是早上喂一餐，下午喂一餐，喂两餐。最近我给他们喂的少了，不喂了，就不怎么喂他们吃了。太会吃了，特像我家肥仔，像我那肥仔一天吃，一天吃，吃半斤，真的可以吃半斤，还可以吃半斤。谢谢哥哥送来的爱心，感谢哥哥，谢谢。感谢 NST 哥哥送来的爱心，谢谢。我可爱还是你可爱？就我就是养猫咪的，就是小猫咪很多。我这个现在坐在吧台里面看不见小猫咪，你们要看的话我就给你看，就可以给你看。猫，你要吗？我小黄车可以给你挂上去，小博，你要不要？我给你管理挂一个。喏，那个小博，你去我小黄车里去看猫砂，小黄车里有一样猫砂，小黄车里有一样，你看到了吗？小黄车里有一样猫砂哟。小黄车里有。对啊，换地方了，马上要下播了我。马上要下播了，那你好吧？那我不知道哎。嗯，那挺个好的那个猫砂，挺个好的那个，那个已经很不错了。小黄车里有，你看一下，看一下小黄车里的那个，谢谢。健身呐、啊，我健呐、啊，你看，壮，看到没？耶！健的，健的，健身的，我健的呢。你看我的体型就知道我很壮，耶、yeah ，嗯，是不是壮不壮吧？就问你们壮不壮？感谢大家关注，谢谢。好吧。谢谢大家送来的礼物，我们大家能不能给我送一种小兔兔啊？我想看小兔兔 和招财猫猫，招财猫。谢谢达芬奇哥哥送来的粉丝灯牌，感谢达芬奇哥哥，谢谢。感觉我很壮，对，我本来就很壮。达芬奇哥哥好久都没有来我直播间了，自从找了女朋友以后就变了，就真的不会来我直播间了。就谢谢奋斗小蚊子，感谢奋斗小蚊子。自从找了女朋友以后就变了。谢谢快乐的人哥哥送来的兔兔，感谢谢谢。我、哦、很久都不看抖音了。对啊，你找女朋友了嘛，肯定就很少看了呀。有点小感冒了，对，小感冒。不是很重要，反正你又不喜欢我。哎，充电器充上了，充上电了。充上电了，我这充电器要充电，充电的话没有电了就。选首音乐给你们听一下吧，我再播几分钟就下播了。好，喜欢你也不给你。
讲错了。很爱干净，狗不爱干净。